5斤的大花椒蟹，这玩意儿不好蒸啊，没有那么大锅，掉了2个腿儿。哇，真大呀！这，稍等一下。 哇，好鲜美啊！哎呀，掰不动啊！拿下去。 我先来一个腿儿看看。哎呀，哎呀，这肉挺大的呀。大腿儿。真鲜！哎呀我的妈，不好掰开，260一斤。稍等我一下，掰开了一面儿。哎呀我的妈呀！ 要买。哎呀，肉掉了。腿里边肉挺多的。这半拉给我儿子和老公留着，不能一个人都吃了。哎呀，不好掰呀，扎手。 生呛生蚝。
把风吹进